爸妈看了不飒飒，同学你追星是否太夸张？东方神因为他们所以得到奖学金，就是拿奖学金到韩国留学一年这样。哇 ，Cartoon 的哦 ，Cartoon 的，马太阿姨猜一下，300-400块吧。Yumi 多少？大学生疯狂追星族，今晚11点，大学生了没？